雨天窗台渗雨让你心烦吗？试试看这个窗户密封条，有 A、B、C 3种，专缝专用，密封效果强。中缝 A 条用在中间位置，解决毛条破损不密合的问题，自带背胶，撕开即粘。外扇 B 条用在靠外侧窗户3边窗钩，弹力材质，一塞就密合。内扇 C 条用在靠内侧3边窗钩。全方位密封，解决窗户漏雨漏风，加强隔音保温效果。